健身气功八段锦分动详细讲解练习版。健身气功八段锦预备式：两脚并步站立，两臂垂于体侧，目视前方，左脚向左开步，与肩同宽，两臂内旋，向两侧摆起，与髋同高，掌心向后，两腿膝关节稍屈，同时两臂外旋，向前合抱于腹前，掌心向内，两掌指间距约10公分，目视前方。第一式，两手托天比三交。首先，两臂外旋微下落，两掌五指分开，在腹前交叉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。然后两腿挺膝伸直，同时两掌上托于胸前，随后两臂内旋向上托起，掌心向上，抬头目视两掌，两掌继续上托，肘关节伸直，同时下颌内收，动作稍停，目视前方。然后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臂分别向身体两侧下落，两掌捧于腹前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全部动作一上一下为一次，共做6次。第二式，左右开弓似射雕。第一个动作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开步站立，膝关节缓慢伸直，两掌向上交叉于胸前，左掌在外，目视前方。第二个动作，右掌屈指向右拉至肩前，左掌呈8字掌，左臂内旋向左推出，与肩同高，同时两腿屈膝半蹲成马步，动作略停，目视左前方。第三个动作，重心右移，两手变自然掌，右手向右画弧，与肩同高，掌心斜向前，重心继续右移，左脚回收成并步站立，同时两掌捧于腹前，掌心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相同，只是左右相反。左右开弓似射雕，一左一右为一次，共做3次。做第3遍最后移动时，身体重心继续左移，右脚回收成开步站立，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下落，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第3式，调理脾胃虚单举。第一个动作，两腿挺膝伸直，同时左掌上托，经面前上穿，随之臂内旋上举至头的左上方，右掌同时随臂内旋下按至右髋旁，指尖向前，动作略停。第二个动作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左臂屈肘外旋，左掌经面前下落于腹前，同时右臂外旋，右掌向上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，但左右相反。该式一左一右为一次，
共做3次。做到第3次最后移动时，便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右掌下按于右髋旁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第4式5劳7伤往后翘。第1个动作，两腿挺膝，重心升起，同时两臂伸直，指尖向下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上动不停，两臂外旋，掌心向外，头向左后转，动作稍停，目视左斜后方。第3个动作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臂内旋按于髋旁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相同，方向相反。该式一左一右为1次，共做3次。做到第3次最后移动时，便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捧于腹前，目视前方。第5式摇头摆尾去心火。第1个动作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向右开步站立，同时两掌上托至头上方，肘关节微屈，指尖相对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两腿屈膝半蹲成马步，同时两臂向两侧下落，两掌扶于膝关节上方。第3个动作，重心向上稍升起，随之重心右移，上体向右侧倾，俯身，目视右脚面。第4个动作，重心左移，同时上体由右向前，向左旋转，目视右脚跟。第5个动作，重心右移成马步，同时头向后摇，上体立起，随之下颌微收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，方向相反。该式一左一右为1次，共做3次。做完3次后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回收成开步站立，同时两臂经两侧上举，两掌心相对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下按至腹前，指尖相对，目视前方。第6式两手攀足固肾腰。第1个动作，两腿挺膝伸直站立，同时两掌指尖向前，两臂向前，向上举起，肘关节伸直，掌心向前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两臂屈肘，两掌下按于胸前，掌心向下，指尖相对。第3个动作，两臂外旋，两掌心向上，随之两掌掌指顺腋下后插。第4个动作，两掌心向内沿脊柱两侧向下磨运至臀部，随之上体前俯，沿腿后向下磨运，
经脚两侧置于脚面，抬头，目视前下方，动作略停。第5个动作，两掌沿地面前伸，随之用手臂带动上体立起，两臂肘关节伸直上举，掌心向前。该式一上一下为一次，共做6次。做完6次后，两腿膝关节微屈，同时两掌向前下按至腹前，掌心向下，指尖向前，目视前方。第7式，攥拳怒目增气力。第1个动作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开步，两腿半蹲成马步，同时两掌握拳于腰侧，大拇指在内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左拳向前冲出，与肩同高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左拳。第3个动作，左臂内旋，左拳变掌，虎口向下，目视左掌。第4个动作，左臂外旋，肘关节微屈，同时左掌向左缠绕，变掌心向上后握步，大拇指在内，目视左拳。第5个动作，左拳屈肘回收至腰侧，拳眼向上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与左式动作相同。该式一左一右为一次，共做3次。做完3次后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回收成并步站立，同时两拳变掌垂于体侧，目视前方。第8式，背后7颠百病消。第1个动作，两脚跟提起，头上顶，动作稍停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两脚跟下落，轻震地面。该式一起一落为一次，共做7次。收式。第1个动作，两臂内旋向两侧摆起，与髋同高，掌心向后，目视前方。第2个动作，上动不停，两臂屈肘，两掌相叠于腹部，男性左手在理，女性右手在理。第3个动作，两臂垂于体侧，